大家好，我是轩妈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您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现在这个季节雨水多，天气多变，很多小孩都特别容易感冒，而一感冒就会咳嗽。孩子咳嗽是非常折磨家长的，家长们一着急，就恨不得有什么灵丹妙药可以帮助孩子止咳。这时候就有很多民间偏方，说是能快速止咳的，但有一些却只能短时间止咳，后面还是会复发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对于快速治疗感冒和喉咙痛的食疗好方法。因为前几天我感冒了，也特别难受，症状有头痛、喉咙痛得张不开嘴，喝不下水，吃不下东西，症状非常的严重，并且还伴有恶心呕吐。在这期间，我一直用一个方子吃，大约吃了3天左右，喉咙痛的症状就慢慢消失了。同时，我也把这个小妙招分享了给身边正在感冒的朋友和邻居，他们都说这个方法特别的管用，效果真的是立竿见影。但是这种方法也不是说人人都有效，如果大家没有什么更好的方法，不妨可以试一下，特别是久咳不好的朋友，每天坚持喝，很少老痰，呼吸轻松，再也不咳嗽了。下面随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准备一把紫苏，说到紫苏，想必大家伙第一反应是吃，紫苏确实是一道不错的美味，更难得可贵的是它还能治病。紫苏的6大功效，第一，紫苏可以治感冒，因为它可以解表，可以把聚集在体表的风寒发散出去。受寒感冒了以后，抓一把紫苏，泡上一杯浓浓的紫苏茶，紫苏的味道很香，又带有一点腥味。什么是腥味？大家都吃过辣椒，辣椒一吃下去，嘴里就是火辣辣的，鼻子、额头都是往外冒汗，这就是食物的腥味。所谓腥，可以发汗，通过发汗把体表的风寒带出去，可以行气血，气血一流通，浑身上下都暖洋洋的。第二，紫苏可以行气。先生张仲景的半夏厚朴汤里面就用到了紫苏。半夏厚朴汤专门下咽喉痰气，就是老觉得喉咙里有一团东西堵着，像塞了个梅子核一样，咳又咳不出来，咽又咽不下去。现在很多人都有这种毛病，以为是喉咙里长了什么东西，去医院一检查，又被告知没有食物，这就是痰气交阻结在喉咙里这一块。就是说这里面既有痰又有气，痰是痰湿，气是生气，各种闷气、怒气、怨气都是气，这些气可不是什么好东西，它们可以说是很多疾病的始作俑者。有了气，气郁了，气堵了怎么办？紫苏专门就是降气的，咽喉气一降，痰就跟着下降，因为痰是随气升降的。第三，紫苏可以暖胃寒。现代人胃寒的也不在少数，胃喜暖，恶寒，喜欢待在温暖的环境里，不喜欢寒凉寒冷，所以你喝冷饮也好，吃寒凉瓜果也好，胃都不喜欢。这些冰冷的东西到体内以后，需要脾胃消耗大量的元气才能给它缓过来，久而久之脾胃的能量就不够了。而紫苏的性质温温的，它像一株小火苗，火力虽然不大，但是持久耐烧，它可以一直烧一直烧，慢慢把虚寒的脾胃暖起来。第四，紫苏可以解鱼泻毒。凡是过食鱼泻导致的腹痛、呕吐，都可以用紫苏熬水喝。第五，紫苏可以消除胀满，油腻的食物吃多了，身体消化不掉，堵在肠胃里，感觉肚子胀胀的，一连好几天，看到食物都没有胃口，这个时候用一点紫苏泡茶喝，消化起来比较容易。第六，紫苏还可以治疗老慢支，紫苏叶、紫苏梗都是良药，总之也不要浪费，中医给它拿过来都能入药。
老慢支是因为负气不通，就是心中的那团气老是降不下来，气不降，痰就不降，就停留肺里面。紫苏清洗干净之后，直接把它放入养生壶里，加入800毫升左右纯净水，按花茶键煮20分钟。在等待煮紫苏叶水的时候，我们接着再准备一个柠檬。柠檬泡水喝是一种很受欢迎的饮品，因为其口渴的口感和健康的好处。柠檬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和柠檬酸，具有很多的功效。将柠檬片泡在温水中，可以加强身体的免疫系统，改善肝脏和肾脏的功能，并对心脏有益。第一，柠檬泡水喝可以刺激身体的免疫系统。柠檬中的维生素 C 是抗氧化剂，可以提高身体的免疫力，抵抗疾病和感染。每天饮用1杯柠檬水，可以增加身体的碱性，帮助清除体内毒素，消除肌肤和身体炎症。第二，柠檬泡水喝还可以改善肝脏和肾脏的功能。肝脏是身体中的一个重要器官，它是排毒的主要场所。柠檬可以促进肝脏的排毒功能，将体内的毒素转化为水溶性物质，方便身体排泄。同时，柠檬中的柠檬酸可以防止肾结石的形成，提高肾脏的健康水平。第三，柠檬对半切开，把柠檬汁挤出来。挤出来之后，这个柠檬也不要扔掉，把它切成小块。第三，柠檬泡水喝对心脏有益。柠檬中富含的钾元素可以降低血压，减少心脏病的风险。钾元素可以平衡体内的钠元素，促进心脏和神经系统的正常功能，保持心脏健康。第四，柠檬泡水还可以促进消化和减肥。柠檬中的柠檬酸可以促进肠道中的消化酶分泌，帮助食物消化吸收，减少胃肠道不适。同时，柠檬中的大量纤维素可以增加饱腹感，减少对高热量食物的渴望，有助于减肥。切好的柠檬块直接放入碗里，然后再加入一些蜂蜜，腌制10分钟。接下来把煮好的紫苏叶水倒入杯子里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的睡不着觉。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的小红心，非常感谢。接下来把刚才挤出来的柠檬汁放入紫苏叶水里面，然后它的颜色会变成粉色。再把腌制好的柠檬也一并放入进去，然后搅拌均匀，就可以直接喝啦。喝上3天，你就会发现感冒、咳嗽、喉咙痛所有症状都消失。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。好啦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